In Beijing, we made a historic announcement. 我们在北京做出了一项历史性声明，美国将把减排幅度加倍，中国也第一次承诺减排。正因为世界上两个最大的经济体合作，其他国家也正在加快步伐，为全球今年最终就保护我们唯一的地球达成协议提供了希望。